9月7日，林志颖最新记者会突然谈到车祸的事情，透露细节引发网友揪心。原来当初他在车祸中受到严重的撞击后，眼睛差点失明，醒来后眼睛看不见，看什么都是模糊的，之后治疗半个月才渐渐看清楚。随后他又透露出一个让人心酸的大瓜，林志颖直言自己的面部受到严重的撞击，手术几乎是重组，脸上两侧颧骨都碎了，这还不是最严重的，自己现在的理解能力和记忆力也变慢了，动作也没有以前流畅，所有的东西都在一点点恢复中。听到林志颖的话，很多网友心酸评论，已经非常非常不容易了，劫后余生保住一条命才是最重要的，都快50岁的人了，颜值真的不重要，关键是身体需要慢慢恢复，差点要命啊，当时真的很危险，仔细看脸的结构确实变了，自己照镜子时也会很难过吧。曾经最引以为傲的不老容颜，林志颖说最庆幸的是他的儿子没有事情，他也保住了一条命，这真是不幸中的万幸了。林志颖是我们80后一代的青春记忆，他给我们的感觉就是一直不会老一样，一直都是那么年轻，他就是我们心中的不老男神。经历过这么大的变故，希望他可以劫后重生，俗话说大难不死必有后福，祝福他以后可以好好生活。